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3C 寻宝达人 Maxi。今天要介绍的商品是 Sony 在今年8月份最新推出的无线蓝牙喇叭 SRS-XE200。那如果有兴趣的话，那就继续跟着我们看下去吧。Go！首先来讲一下它外观的部分吧。这次 XE200 总共推出4个颜色，除了手上的灰色以外，它另外还有黑色、蓝色以及橘色。它整体是做成像一个五角柱体的感觉。宽度的部分，最宽的地方大约是 9.4 公分，然后高度大约是21公分左右。重量的部分是800克。然后还有附上这个尼龙挂绳，就让你外出携带的时候也可以非常方便的哦。那再来说一下 XE200 的规格部分吧。XE200 它这次是支援16个小时的续航力，它也配有快充的功能，就是你只要充电10分钟就可以达到70分钟的续航力。它配备的是 IP67 的防尘防水等级，同时还可以抗盐水，就是代表你今天如果把它带去海边沙滩玩的话，也是完全不用担心，因为你只要回家用清水冲洗就 OK 了。然后它这次采用的是 X 型的平衡式驱动单体，有别于以往的圆形振膜，它可以有更强劲的低音表现，然后还可以大幅度的降低音乐失真。另外还有一个很特别的点是 XE200 它这次采用的是线型扩散器的独家音讯技术，它可以让音讯的传递范围更远更广，就增加那个音乐的触及程度。无论你是从正面听或是侧面听，你都可以听到差不多的音量跟音质。再来介绍一下按键的部分。第一个的话是电源键，按一下它就会自动开机，并且可以自动连接蓝牙。Bluetooth connected， 然后代表就是已经有连接成功了。第三个的话是通话跟暂停播放键，这边比较特别的话，它是采用回音消除技术，它可以提升你的整体的通话品质。加减的部分则是可以调节音量，然后再来是电池的按键。Battery about 60%， 它就可以告知你目前大约还有剩余 60% 的电量。最后一个话就是静音键。然后这边的话呢，它就是一个盖子，里面的话就是它的充电孔，那它采用的是 Type-C 的充电孔。那记得这个平常都要盖好，才能达到它防尘防水的效果。那我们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啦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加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